内互联网上出现了国产新重型武直直21的最新照片。与之前不同的是，这回的直21浑身涂满了银白色涂装，和直20海军版的涂装颜色非常的像，所以很可能卢普雷希特发现的这架直21是一架专为海军研制的重型舰载武装直升机。那今天呢，咱们就来聊一聊国产新重型武装直升机何时上舰。从照片上看呢，白色版本的直21和黑色版本的直21并没有太大的变动，机头部分依然是串列双人座舱，座舱前后部分高度几乎一致，过渡十分流畅。不过机头下方的那座可全向旋转的航炮，在白色版本的直21身上呢似乎取消掉了。当然也有可能这架直21还处于技术验证阶段，出来试飞是为了验证飞行性能与机动性能，航炮暂时还未进行配装。此外，由于白色版直21机身两侧的武器外挂短翼遮挡住了发动机整流罩的细节，因此无法判断白色直21跟黑色直21是否一样采用了90度向上喷射的设计。同时呢，也看不到发动机进气口前方有没有安装红外屏蔽设备。但考虑到海上战争敌舰的远程探测手段和远程防空拦截手段，白色版直21应该会延续黑色直21身上的相关红外屏蔽设计，来进一步的强化自身的战场生存能力。另外，白色直21的后机身与尾梁之间过渡平顺，尾梁体积算是同类型直升机当中最大的存在，这使得白色直21可以在尾梁上下安装更多的通讯天线、电子支援设备天线等等。尾翼与尾桨部分，白色直21和黑色直21一样，全都是4叶右侧尾桨加全动式平尾射器。值得注意的是，白色直21的武器挂载短翼长度与厚度均要比直10的短翼更长更厚，预计会采用单个短翼3挂架的设计来提高武器携载能力，并且很有可能会像阿帕奇武装直升机那样，具备武器挂架轻转的功能，来进一步的提升航空火箭弹的打击效率。虽然直21流传出的照片都比较模糊，但是依然能从中感受到强大的航电系统水准。比如说白色直21机鼻处的光电系统，体积上呢明显比直10的那个大了一圈，说不定对目标的探测能力相比起直10也有了较大幅度的提升。另外呢，白色直21的武器短翼外侧可能安装有红外定向干扰设备，来强化整机的主动防御能力。机身与尾梁也都出现了双波段导弹逼近告警器的身影，这还是我们第一次在自用直升机的身上配备如此先进的机载地磁对抗主被动防御系统。由此其实也能推翻重型武直研发就过时，装备就落后的质疑。新重型武直可以说是我军整体设计最合理，性能可跻身国际先进水平，符合技术发展潮流，更符合我们自身作战需要的关键性装备。陆军自不必说，陆航部队一直都需要一款比直10作战航程更远、火力支援能力更强的10吨级武装直升机，而海军对舰载重型武直似乎也存在某种长期以来都未能满足的需求。曾经各大军事论坛都有关于我国要引进俄罗斯卡52武装直升机的讨论，甚至央视记者还曾实地探访俄罗斯阿尔谢尼耶夫的进步航空制造厂，参观了卡52武装直升机的生产线。但过去的这些时间已经证明，我们并没有采购卡52，而是专注于自研国产重型武装直升机项目。当直21的消息不胫而走后，便有很多人都猜测其会不会上舰。那理论上来说呢，直升机是最适应舰上操作的机种，尤其是直升机的垂直起降方式，非常适合在一些空间狭小的甲板上使用。除非舰载直升机的旋翼抱死，否则它不会像固定翼飞机那样失去动力后迅速下坠。那么按照常理来推断，直21研发项目可能是陆航版本与海军版本同步研发。相较于陆航版本的直21，海军版本应该在发动机、机体防海水盐雾腐蚀上做特别加强。可问题是，我军体制正在转向联合作战，所有军兵种都会为最终的作战目标倾尽全力。基于此，重型武装直升机肯定会上舰，但不会是专门研发的海军型重型武装直升机，而是陆航的重型武直直接登上2栖攻击舰。去年就曾传出陆航的直10武装直升机现身075两栖攻击舰甲板上的消息，说明陆航直升机正在跟海军舰船结合训练。时至今日，让陆航的直升机临时起降与短期部署至2栖攻击舰身上，可能已经不再是什么大问题。那么短时间内咱们不会给海军专门研制一款重型舰载武装直升机，因此德国军事专家卢普雷希特注意到的白色直21极有可能是涂了白色底漆的原型机，也有可能是国内居民用 AI 制作出的图片。话说回来，重型武直临时部署至海军舰船，目标自然是隔海相望的台岛。虽然说直21当前没有特别准确的技术性能，但是我们可以参考同级别的武装直升机，像美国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的内油航程为480公里，挂在2副油箱的情况下也没超过1000公里，
当然，它也能一口气挂4个副油箱，让作战航程达到1900公里。可这样一来呢，它等于是完全抛弃掉的火力打击能力，在实际作战中不会使用这种挂载模式。因此，阿帕奇实际最大作战半径差不多就在300公里左右。俄罗斯的卡522武装直升机内油航程460公里，转场航程呢1200公里，作战半径还不如阿帕奇。我国的新重型武直在没有重大技术突破的情况下，实际作战航程与这两款机型不会有太大的差距。而台湾海峡最宽处400公里，最窄130公里，台岛本身最宽的地方有144公里。因此，重型武装直升机从南方临海城市起飞跨海作战是很难满足作战需要的，所以必须要上舰，借助舰船跨海抵近台岛后再升空作战。这样，重型武装直升机的作战半径基本就能覆盖整个台岛。依据台湾省伪军实施的反登陆作战思路来推测，重型武直上舰后主要会承担2大类任务。首先是反坦克、反固定火力点。这些年里，台伪军在台湾省西岸修筑了大量永备工事，并注重用坦克充当火力点，部署在滩头阵地，阻击解放军登陆部队。重型武装直升机自然要在第一时间摧毁这些目标。那第二任务是一些制空制海作战任务。要知道，台伪军装备的 AH-1和 H-64武装直升机必定会突入到反登陆作战中，我军的重型武装直升机必然要猎杀这些直升机。此前直使武装型没少加挂空对空导弹，说明我军很早就重视直升机空战。同时，针对台伪军企图用廉价的无人爆破艇、重型武直装备的航炮、加挂的轻型反舰导弹，都能用来打击导弹体与无人体，与海军主力舰船相互配合，查漏补缺。总的来说呢，当前形势下，解放军不太可能专门为海军研制舰载重型武装直升机，从现有武直机型改进而来的可能性也不是很大。陆航部队的重型武直上舰固然还存在一些问题，但并非是不能克服的。当然，未来我们未必不会投入研发力量去研究一款海军专属的重型武装直升机来，不过这都是好几年之后再去考虑的事情了。当下解放军的目光聚焦在台岛身上，是要用